热不热？啊？我怎么感觉那么热呀？可能是因为我伤口裂开，所以我觉得燥得慌。啊，那要不我给你倒杯水去？哎，不用不用，那个，我一会儿就没事了，你继续看你杂志吧。啊。妈，吃好了，走了。妈，我也走了啊。哎，怎么回事？怎么吃那么少？胃口不好吗？昨晚没睡好觉吗？睡得可好了。啊，浩浩啊，晚上呢下班早点回来啊。你要监督着然然，每天让他保证8个小时的睡眠，不能让他晚睡。知道了。你们俩怎么回事啊？没事。没事，我走了，我上班去了。怎么回事？那个。那什么，昨天晚上的事你别在意啊。我是太久没谈恋爱了，我看到小雨跟小强那个纪念日，内分泌就突然紊乱了。我当时就看你那睫毛特别长，我觉得特别亲切，所以我就一下亲你了。可是我平时看见路边的什么小猫啊小狗啊，它们长得特别可爱的，我都会上去亲的。所以你千万别往心里去啊。我就认为你是被哥帅的了，所以他敲门我的。你放心，我没往心里去。啊，行，那就行。我车在那边，我先走了。我们
小强的匹配骨髓找到了。说的真的假的？你知道现在谁在那个休息室吗？行了，别绕弯子了，赶紧说吧。冯小雨跟他那个土豪。那土豪？那土豪不都答应放手了吗？现在反悔了是不是？他是觉得小强有救了，所以心安理得可以娶小雨了吗？不行。哎，不是老大，老大。先不要吵死你啊！吓人！你知不知道什么叫做君子有成人之美啊？吓人！老大，你干嘛呢？这是老板，你知道吗？这个人有多混蛋？小强都那样了，他去。好，孙总，对不起啊，这孩子不懂事儿。啊，没事。不是，你叫他什么？你刚才叫他孙总是不是？你可以啊！吓人！墙头草是不是？两边倒啊你！吓人！你能不能搞清楚状况再说话？人家孙总今天找咱们就是关于给小强捐钱的事儿，你知道吗？没傻糊弄，捐钱，道歉。我喜欢你的性格，嘴皮子啊都能开出花来了。我决定了，以后我看上什么可心的姑娘，就交接给你来帮我追了啊。不是要荣幸。夏老师，好了，你平身吧。师傅，我呀，虽然说看着不起眼，不过是也是读过德书的人，我知道。现在人对有钱人都戴着有色眼镜，不过我一直在努力，希望别人能摘掉这眼镜。现在没眼镜了，没有色了，您放心吧，孙总，都是我有眼不识泰山，我现在终于看清了您的庐山真面目了，我对我刚才冲动对您进行道歉。孙总，您真是让我太佩服了，真的，早知道现在我当初我，这不怪你，可能是我的外表就给别人这种感觉吧。嗯，小雨呢是个好姑娘，我跟她也算是有缘分，但是缘分就尽于此了。无论如何，小强这个忙我必须帮。俗话说，救人一命胜造七级浮屠。再说了，我也不忍心再看着小雨为了这点钱再去求爷爷告奶奶的，这么辛苦。小强这个手术我能解决，不过我今天来就是想告诉你们一声，千万不要告诉小强这个钱是我给他们出的。我希望你们告诉他，这个钱是由你们爱享公司集体捐赠给他的，好不好？孙总，您真是让我们太感动了，再次感谢您。孙总，您放心吧，您这个愿望我们爱享公司一定会圆满完成的。但是这钱不能你一个人出，我们爱享公司也会集体募捐，对吧？对。好人好事儿，咱们一块儿走。好。真是太谢谢了，首先感谢你，对不起，之前我跟你在一起的确是。想为了给小强弄点钱，为了钱，我甚至去整容都愿意。可现在，我无话可说。您是一个好人，我相信，您一定会找到一个好姑娘的。夏然姐，也谢谢你。如果没有你的这次策划，我跟小强可能永远也没有办法解开一些误会，也不可能得到今天这样的结局。感谢你，和爱享公司，谢谢。好了，不要再感谢了，你赶紧去替小强把这个手术安排了，他现在可只有你了，以后有什么事儿尽管来找我啊。好了，今天咱们俩就此分别吧。嗯，走之前能有一个友好的拥抱吗？你主诉入院，今日以全麻下行，双侧中检术，那次开大术，啊，不好意思，我先接个电话。喂，我正开会呢，什么事儿？哟，今天没挂我电话啊？直接接了。那个什么，我不是以为你要找我客串吗？挣钱的机会我也不想丢了呀。切，财迷，跟你说正事啊，小强找到。配对的骨髓了，他有救了，而且今天那个土豪来公司了，说他愿意捐款帮助小强做手术，开心吗？啊？啊，是吗？你就这态度啊？你也不夸夸我。你真棒。那个，你晚上回家吗？你要回家吃饭的话，我去买几个蛋糕。真的假的？你这个。就真的算夸我了，因为我特别喜欢吃那家的蛋糕。那我可以下班了，你也赶紧下班吧，一会儿见。
那个，我正开会呢，我先挂了。算是明白什么叫在相思树底下说相思了，什么意思啊？你跟金志豪真的假戏真做了？咱公司真不愧是十足的月老公司啊，这丘比特的箭都直接射月老身上了。你能不能别再给我耍嘴皮子了？我这是把我喜悦的心情要分享给我的好朋友嘛。哎呀，我是待不下去了，这里相思荷尔蒙的气氛实在是太浓郁了。是不是我打你？你饶了我，饶了我，饶了我，饶了我。不是吧？你脸红什么？红什么？害羞啊？你说你这有胳膊有腿的，四肢也都可以，长得呢也是蛮可爱的，这怎么会被甩啊？这谈个恋爱怎么就那么费劲呢？说天上掉下来个金志豪，这不会是老天安排的吧？金志豪不会喜欢我吧？想什么呢？有没有可能啊？不许再想了啊！不许再想了。说他下礼拜要参加什么厨艺大赛，去跟朋友讨论菜谱去了。哦，今天就咱们俩。这蛋糕你排队排了挺长时间的吧？他们家招牌呢。哎，你还挺识货啊。怎么样，喝点儿？算了吧，大哥，我最近这个心智不健全，昨天是我不对，我亲了阿猫阿狗的。你今天要是再诱惑我，我指不定干出什么失去理智的事儿。我对你做什么，我真不知道。而且家长又不在，男同学、女同学共处一室的，要是万一发生点什么也不好，是吧？你的心意我领了，但是我得学会控制，控制我自己。我一堂堂七尺男儿，我怕被你失去理智。我就想给你庆祝一下，你终于干了件功德圆满的事儿。这事儿挺值得骄傲的，你看吧，这孩子在学校干了好事儿，这回到家家长都得表扬，这多好一表彰大会，怎么被你说成这样了？表彰大会啊，表彰大会，我有蛋糕没有分菜啊？哎，忘了，你凑合一下吧。那我不客气了。开动吧，来吧。蛋糕挺好吃的。
你要觉得好吃的话，我下次再给你买。嗯。你刚才吃的什么味儿的？红豆的。嗯。我自己来。你这儿也有。家长够野的，这么晚还不回来。是啊。妈。哟，怎么这么晚了还不睡觉啊？然然，你这睡这么晚对胎儿不好啊，睡觉去。妈，您回来我们就踏实。行了，那我们睡觉去了。哦，对了，我跟你说啊，那个西班牙的票我退掉了，我要留下来参加那个厨艺比赛。啊？啊什么啊？妈留下来你还不高兴啊？啊？高兴，高兴，是吧，金志豪？你高兴我就高兴。好了，睡觉去。那行。妈，那你收拾一下。哎，我收，快走吧。那我们睡觉了。嗯嗯嗯，休息啊。我很奇怪，我妈突然说她不回去了，你的反应好像没有以前那么激烈了。你不也是吗？可能麻木不仁了吧。感觉床在震啊，什么声音？那是你的心跳。怎么可能？明明是你的心跳。你是死人啊你！脚臭，没好好洗脚吧你？说我没洗脚，你才没洗脚呢。你闻，你闻。哎，跟你说啊，就是你脚臭，我都闻了，我脚一点味儿都没有。我对睡觉那个空气质量要求很高的，你脚这么臭，熏得我都睡不着了。你能不能讲点理啊？睡觉。
我也想听。什么？我也想听。好。冷超吗？你今天有空吗？聂大夫，走，下班了。咱们先去鲸鱼吧，然后再一会儿一起看场电影。你今天没事啊？没事啊，你不是一直想跟我约会吗？怎么后悔了？哎，没，我只是觉得幸福来得太快了。那就走吧。小心。今天想喝点什么？喝酒。喝酒？不会吧？什么情况？啊？没情况，就是想喝酒，喝点红酒。来点红酒。哎，阿罗啊，不认识你吗，太太？没想到在这里今天能见到你，真是太巧了。James， 你怎么也在这儿啊？真是太巧了。是啊，老太太，你是什么时候回到中国的？我这刚回来没多久。James 啊，你看我这今天有点事情要谈，要不然这样好不好？你告诉我你住哪儿，改天我请你吃饭。哎，很遗憾了，我明天就要去上海出差。啊，哎，你好，我叫 James。你好。这样吧，你们继续，不打扰了，再见。好，再见啊。刚才那个 James 怎么管你叫王太太啊？啊，这外国人对咱们中国人的姓氏名谁总是弄不清楚，弄差的事情也经常有。可能是把我跟我同学弄混了吧，咱们不聊他们吧，咱们喝酒。来，你确定要看恐怖片啊？嗯，就看这个。但是我在门口看了片花，这片子挺恐怖的。我就是想看刺激的。你想吃爆米花吗？我去买。不用。这片子也太恐怖了，啊！你怎么跟没事似的？哎，我跟你商量个事儿呗，如果咱们下次还要再看恐怖片的话，就别来这个电影院了，音响效果太好了，咱们还坐这么前面，那个脸那么大个儿，一出来吓死我了。你要去哪儿啊？我送你。回家。我们开房吧。啊？开房。你的。你没有喝多吧？没有。
你倒杯水。不就是要陪你一晚上吗？不至于感动到哭吧？哭出来，哭出来就好了。我就是后悔，后悔我当初为什么要离开这里。我就算是死，我也应该死在这里的，我不应该走的。相信我，过了今晚，一切都会好的。最近确实有点，没什么对不起的，真的。回去好好睡一觉，明天就没事了。那我先回去。叶璇，如果睡不着，可以给我打电话，我给你讲鬼故事。结婚了以后，我就告诉我自己，一切都已经结束了，他已经有了他的幸福生活，我也应该好好的出现一次，祝福他。可是那天，在纪念日现场，当我真正看到他们俩那么相爱，像一对小夫妻一样相处的时候，才发现我真的接受不了这个事实。真是人算不如天算啊！去了一趟美国回来，所有的一切都物是人非了。我曾经那么相信我们俩的海誓山盟，可是五年他就把一切都忘得一干二净。姐，我跟你讲啊，你真的不能怪那个金志豪，你当初走之前就应该告诉他的。5年的时间，让他化解恨，其实也差不多了。是我的错，都是我的错。我觉得公司的制度要适用于每一个人。我们在前方浴血奋战，您在后方游手好闲，您觉得这样好吗？看您这个样子，昨天晚上一定要去鬼混了吧？我要是鬼混的话，今天还会来公司吗？
没鬼混呀，那就是昨天摔倒了。没事，在哪儿摔倒就在哪儿躺下来，静下心好好反思。我实话告诉你，昨天我的女神主动要求跟我去开房，我当时就懵了，我一下子我的理性和感性已经降到了零，都进了房间，我却好言相劝的把她送回了家。这脑子也没事儿啊，合着你当圣人啊？昨天给人当司机去了。因为我看出来了，他不是心甘情愿跟我去开房的，他心里有烦心的事儿，只是想让我陪他聊聊天。我们进了酒店房间了，他一直在哭，我一直在哄。我这人吧，见不得女人哭，女人只要一哭我就怂了。还好是我陪他去开房，要是换了别人，早就羊入虎口喽。让我怎么说你呀、啊？我说老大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你知道一个女神愿意去那种地方，得鼓起多大的勇气吗？我问你，可以不讲，你跟她亲嘴了吗？没有。那再退一步讲，你们俩拉手了吗？也没有。哎，别说女神了，我都下不来台了。哎，人家女神约你去那种地方，就是告诉你啊，你有机会了。人家让你去当创口贴，贴住她的伤口，可你倒好，创口贴不到，非得当摆渡人，还把人家送回家了。你这不让人家伤口血流成河吗？你这一步棋走的，第一步你就走错了。马走日，炮翻山，象走田，车走直线。可你呢，人一开始就把这当飞行棋玩了，这一步大错特错。你知道你这一步走的是什么吗？铤而走险，一辈子不得翻身，你就会被冠上一个好人卡的高帽，从此以后你就是女神的知心大哥哥了，知道吗？聂璇绝对不是你想象中的那种女人，据我对她的了解，她一直在纠结，纠结一个她喜欢了很久的人。在她没有翻过这片之前，我是不会趁虚而入的。他的心上就好像上了一把高端密码锁，没有人可以猜出密码。想要打开这把锁，只有他自己。哇塞，看不出来呀，你这个年龄都已经到了胡子拉碴大叔的年龄了，内心还挺小纯洁。你在挖苦我？不是，你就没有打听出一丝一毫吗？他为什么有难以启齿的事儿啊？如果你打探到了的话，咱们可以对症下药啊。这样为了解开他的心房，就可以心甘情愿的为你投怀送抱了。他自己不说，难不成我撬开他的嘴吗？夏然，你老板我后半辈子的幸福全都交给你了。姐，有客户找你。 OK， 老板我走了。老板，你现在的爱情状态已经到了你死我活的阶段，希望你好好保持啊。什么意思？就是如果你一直是这样的状态的话，全公司的人就轻松了。以后回来能不能通知我一声啊？啊，我今天没时间给你弄饭啊。啊，不带这样的，这干嘛呢？自己配药抓。哎，你别动，这都是做菜的那个配料。要不说咱们俩心有灵犀呢，知道你宝贝闺女要回来了，所以给我准备好吃的，是不是？你想得美。我这是明天我要参加那个
电视台举办的《花样厨房》的这个一个厨艺比赛。我在这儿做准备呢，我这个人是绝对不打无准备之仗的，我明天弄死他。你弄死谁呀你？你参加个节目怎么咬牙切齿的？跟谁较劲呢？当然是竞争对手了。嗯，然然，明天你那个，你帮我弄一篇那个开场白怎么样？开场白？没问题啊，那中心思想是什么？不，中心思想没有，是这样，人家都是两个人一组，你跟丁伯伯呀，两个人珠联璧合，肯定 number one 呀。不是，我凭什么我跟他珠联璧合啊？我跟他那就是猪的联合。说什么呢？不是，那个是这样，人家都是两个人一组，我跟他们提出来，我说我不行，我必须得一个人一组，那人家肯定会问我了。你说你理由是什么？为什么呀？我总得给人家一个充分的理由吧。明白了，就是写一份说明理由呗，是不是？可以写，分分钟的事儿，立等可取。但是，明白，立马给你做饭。我要喝汤。好的，快快快，你别碰我这些东西，我给你做汤啊。以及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您收看本期的花样厨房。如果你厨艺够高，如果你是十足的吃货，千万不要错过我们今天的节目啊。本节目得到了东泉假日酒店鼎力支持，而且呢，我们这期节目啊是第三次进入社区，也从民间搜集了大量的厨艺高超的人士。如果你想看看如何美妙的厨艺的话，千万不要错过今天的节目。下面我们以热烈的掌声请出今天的参赛选手。今天的民间高手，首先呢是第一组，他们是杨素贞女士。杨阿姨你好。你好。我们的节目可以两个人一组，您怎么一个人就来了？哦，我来说一下啊，那个，其实吧，我觉着啊，一个真正能够把菜做得完美的人，他应该那个具备厨师的全部的素质啊，那个比如说啊。从配料到选料，还有从那个掌握火候，还有那个那个挂汤到勾芡，其实在这个做菜的整个过程当中吧，就是一个，哎呦，我特别紧张。昨天其实准备的特别好，但是我一下子我紧张的我不知道该怎么说，我能不能把那个稿子拿出来念一下？可以啊，好的，谢谢啊，谢谢。我刚才念到哪儿来着的？啊，就是从火候到勾芡到挂汤等等等等这些过程，本身就是，考验一个做菜的人，能否将这个简。别着急。有的时候这个过程啊，其实我们每个人做菜都是有感情跟色彩的，所以我上边我强调的这些呢，就是想说明我今天为什么要一个人来参赛的原因。希望杨阿姨您最后获得成功，谢谢您，谢谢啊。好，下面呢，我来介绍一下第二组选手，他们是高亚平女士和丁一先生，两位好。
朋友，像恋人，像情人，是那么自然。我的心，我的情，我的泪，就从今天起，带上过去和未来，就现在，要与你交换。我们结婚吧，我们结婚。